传出就是说撞伤行人的状况，那部长怎么看？是我们也是早上看到这个消息啊，那我们也希望受伤的两位行人应该是女士啊，她能够平安早日的康复。那另外也是提醒用路人，那全国的驾驶用路人要注意礼让行人啊，那么经过路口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相关的安全。那现在对于路口的改善，我们也锁定了全国799处易肇事的路口，在做相关的设施的改善，包括人行穿越线的退缩，那前面设庇护岛。好，那这个庇护岛也有一个效果，就是让左转的车哈，要穿越斑马线的时候，它的视线会比较没有死角啊，因为有庇护岛的这个关系啊，那么可以更安全啊。所以我想透过这，还有另外还有包括推行人早开的实项啊，那希望透过这些努力，可以让我们的行人更安全。那也是同时在呼吁驾驶穿越路口的时候，特别要注意行人。部长他，因为他有说到，就是说是泰岸跟 A 柱的问题，那不晓得说在这上面的话，会有什么建议呢？泰岸的部分就是我们觉得那个各个路口的照明，我们也会请各县市政府特别要注意这个照明的加强。那第二个是 A 柱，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我们的车子两边都会有一个柱子，啊，有的柱子因为也考虑车子的安全，那个 A 柱是一定要有啊。那但是如果我们现在加上庇护岛，那这个车子在左转或者是穿越斑马线的时候，它就可以比较正式的斑马线，比较不会产生因为 A 柱的死角，去对行人造成这个损害。那怎么看昨天有一名日籍的女游客就是在莺歌被撞伤，那有民众就觉得说是不是行人地狱在线，那会不会影响到我们国际观光的形象呢？是我想确实台湾在行人的空间安全啊，我们还有一些确实还有很多改进的空间。那不过大家应该也可以感受到这几年因为政府还有民间大家还有中央地方大家共同的努力啊，其实在穿越路口我们在过斑马线的时候，现在都可以很明显感受到车辆是有礼让的一个状况，就是渐渐的我觉得台湾开车礼让行人这个文化是有在建立，就去跟几年前是有很明显的不同。那但是我想我们对路口这个穿越的行人穿越的安全还有行人空间的这个建设，我想还有很大成长的空间。就刚刚我刚讲的包括路口的改善，那人行道的退缩，庇护岛的设置，还有相关的光线还有红绿灯怎么样有一个行人早开实项让它可以更安全，我想这些我们持续的会全面性来推展那么让台湾在硬体设施在行车的文化都能够对行人有更有保障。